各位朋友，大家好，这是我们人文航海讲座的第5章第31讲。那这一讲呢没完没了，因为呢是 situation awareness 处境想要进入状况有没有在状况中 situation。那等我们讲完呢，大概可以出一本书了。那现在呢，我们今天谈的是这个官方及这个业界对于呢航行班的时候，应该要有怎么样的 situation awareness， 他希望呢达到什么样的状况。好，在呢1647件碰撞搁浅、碰撞码头等等的相关事故，向这个英国的海事调查局报告的，这是在1994到2003 10年之间。那有很多的 case 这些呢事件分船型白天晚上能见度。一般呢广泛的认为，详细的资料呢显示有3大领域呢是我们要关切的。第一个就是搁浅跟疲劳，有1/3的搁浅事件呢是跟一位非常疲劳的当值船副在晚上一个人单独的在驾驶台上面当班。那这个在我们呢远洋商船的船队里面呢似乎是匪夷所思，但是想想近洋船上面全船连船长就8个人，晚上他不是一个人当班，那要有几个人当班？所以呢过度的疲劳或是慢性的疲劳会造成呢人员直接就在驾驶台昏睡过去，最后造成搁浅。第二个是碰撞跟瞭望，有2/3的碰撞事件呢是没有保持适当的瞭望。那这个呢原因呢可能就很多了。那没有瞭望就是人为因素不管是哪一个因素引起的。第三个是人员的配置跟船长的角色。那有1/3的所有事件的1/3呢是发生在晚上，船长一个人呢在驾驶台当班这大概呢也是近洋船的事件。在1993年，人类的错误，人为错误，不管是岸上的人员或是临港，造成呢80%的财产损失。在1997年呢，人为的错误占了78%，财产损失。那不少于呢45%，有一半的人员受伤的索赔呢是因为水手的错误。这是说呢可能水手是伤到他自己，或者呢造成呢他船上的同仁受伤。所以人员受伤呢有一半是水手的错误，而不是意外事件。那这个就是我们说的呢人类错误，中年人犯的就是失误。那毫不惊讶的就是呢 PMI Club 这个船东保险呢的统计显示，污染
货物或碰撞的理赔呢，大部分都是甲板、船副跟临港的错误。所以这是说呢，跑船甲板呢，天生犯的错就比机舱多得多。那机舱我们以前说过了，机舱的错呢都是破铜烂铁，也就是呢应该保养的没有去保养，太久了锈掉烂掉，或者是机油干掉烧掉，或什么 O-ring 磨损消耗，只要按时保养，机舱人人能干。为什么最后还是出事？因为船太老太旧，几乎所有东西都破光烂光后面的人屁股擦都来不及擦。这个就是机舱，因为呢年深日久，所以机舱呢急不急？一点都不急你运气好的话，一条船从三管人干到轮机长5年的时间，这条船还是金光闪闪，公司还是说你表现良好。那如果你是第25年到30年上去，你1年你都干不了，每天累得像狗一样。那这个就是一个人的运气好坏。好，那在呢大公司里面也是有这种狗屎运更不要讲呢，有的人半年晋升一次。想当年没有喝过洋墨水的人想要升官那是不可能的事。好，那我们现在呢不提这些。甲板上的事故是什么？是一翻两瞪眼。状况一来，1分钟之内你没有反应过来，你就是 sayonara 炒鱿鱼，留下呢身败名裂，自己怎么死的都还不知道。完了只能留下一句名言，就是干了24年船不出事，不能保证你第25年不会出事。这就是船上船长的血泪控诉。那要控诉谁呢？也不知道要骂谁，因为呢人生就是这样，习惯成自然。那你自然性的错误没出事就成了习惯，最后出了事才知道呢自己可能有问题。问题在哪里？绝对找不出来没有人跟你讲。那有时候很明显的错误，外行人一看就知道是船速过高，跟我们10次车祸9次快是一样的。那开超级跑车的人呢，摔了不一定会死，可是呢摔的几率一定会高。好，我们看呢从官方及这个业界的报告，那我们在这边呢代表的是学界，我们是学生。人类的错误呢占了所有意外事故的80%，54%。大部分是因为呢近洋船人力资源有限，所以这个呢要什么海上劳工公约2006年来处理。那事实上呢也没有办法处理，因为人员编制并没有变多，而是呢多了一些虚伪的报表。要避免呢工作的疲劳，在呢以后的章节会提到我们可能不提了。那我们看看呢人员的错误在碰撞呢，经常用的术语是没有保持一个适当的瞭望。那碰撞的原因呢是说呢碰撞理论上可以避免，如果每条船都遵守国际避碰规则。那所以呢我们并不惊讶这些规则呢是有点抵触，多多少少。那是意思谁抵触是船员去抵触，在不同的范围之内。在41条船呢
里面有33个碰撞呢，是因为跟避碰规则抵触。那最经常的原因是所有的碰撞都没有良好的瞭望，然后呢，雷达的使用不当。所以我们一直说呢，你会用雷达瞭望碰撞事故少了一半。那其实光会用雷达还是出过事。那这个就是呢，活生生血淋淋的例子。有趣的是呢，有67%的碰撞呢是跟渔船发生的，那就是2/3的碰撞都是渔船。这个呢指出这个当值人员在商船上面需要呢对小型渔船的瞭望呢特别注意。那小型渔船的瞭望是什么样的困难？就是雷达上面会打不到，远的时候雷达回机太小，近的时候渔船的回机又跟海浪的回机混在一起。所以可以说呢，会用雷达避免了一半的碰撞，有2/3的碰撞跟小型船只是因为不会目视瞭望。目视瞭望呢，可以减少跟小船碰撞的危机；雷达瞭望可以减少跟大船碰撞的危机。撞到小船呢，我们商船的船员不一定会死，小船呢很难讲。那如果你撞到大船那很可能我们会死。所以大家都在叫瞭望不良。那瞭望到底要望些什么东西？那据我昨天查了，这个是有人做些事情，但是没有人呢做得比我更彻底。还有一条就是避碰规则这个规则呢根本就是胡说八道。最简单的讲法就是避碰规则连2条船要如何适用都规定得不清不楚更别提呢海上是几十条船在一起航行，一起运动，到底谁要让谁规则没有规定。好，我们看呢，碰撞2/3是小型渔船，那这个就要目视瞭望。1/3是大型船只这个需要呢雷达瞭望。好，这些资料呢都有在哪里在我的匹克邦里面有很详细的说明，在进阶避碰这本书里面也有。那我们说驾驶台资源管理最大的功用就是处理呢海上的避碰事件。那没有呢这两种瞭望技巧，那其他都是屁话。你跑35年船，不能保证36年不出事。所以呢，不要习惯成自然。好，我们看呢，经常我们看到渔船，但是呢，采取避碰的时间呢，都是太晚这个意思呢，对渔船的距离判断不了解。还有一个很大的原因就是对船只的运转性能不了解。所以呢，这个才是21世纪呢你最想象不到的事情航海学200-300年没有人呢好好讨论
船只回转的时候需要的距离是多少。那大家都知道呢，买台车啊，新车的回转半径大概是5公尺还是6公尺？那你造一条船，你的回转半径是多少？唯一的数据就是满舵回转的时候需要多少的前进距离跟旁边的横向距离。用5度、10度、20度回转需要的距离是多少？时间是多少？这个最简单、最基本应该要有的东西，到现在国际海事组织 IMO 都没有提供。那大家呢都是在抓瞎，凭感觉，对不对？没有一个呢适当的讨论。那这个要在进阶逼碰的第3章里面去看。好，那这个呢，尤其是在碰撞的最后一个阶段，距离只剩下1-2海里的时候，我们要如何采取措施？那这个呢，碰撞的统计呢，虽然不是永远都相同，但是呢，需要呢随时去适用避碰规则啊，这个都是官样说法啊，官样文章就是屁话。以后如果有机会我们讨论呢避碰规则的时候，你就知道，好像第2条啊适用范围啊就说得很清楚，本规则呢就是没有规则，因为必要时候可以背离。有规则也有例外，那就是什么？就不是规则啊，因为你搞不清楚什么时候才是规则，什么时候才是例外。那我们说处境想要在驾驶台呢，第一个要注意的是人员的疲劳，不但是当值船副，那也包括呢船长本身。那这个就是呢，我们对碰撞搁浅的状况要如何的察觉。在航行班中呢，官方的报告指出，这个软体的障碍可能是呢碰撞跟搁浅的原因。依照法规的要求呢，对于硬体的设备，像要强制装 APA 避碰雷达跟强制装电子海图，那这个是呢已经有要求，可是装上去的东西适不适合当值船员的使用没有研究，所以呢也是表面功夫。那像雷达呢应该要怎么设计，怎么安装，这个呢在我的影片讲座里面也有。那这个是叫做 Dynamic Radar Presentation 动态雷达显示。那主要的考虑因素就是人的工作记忆有限，要使用图形界面来取代现行的 APA 的文字界面。所有的资料应该在图形上面一目了然，不能呢再去读数字，因为数字是占据我们的工作记忆，让我们没有时间去做别的事情。所以利用现有的设备，我们要怎么样做雷达瞭望，这就是非本人不可，当然还需要有一定的理论依据。好，那我们呢再看看人类呢如何察觉这个世界，如何感应。我们现在呢不必讲太多啊，
我们说呢，我们在一个 situation， 在状况之中，能够察觉这个状况，能够呢知道这个状况，然后要做出行动来反应。这个要靠的是我们的习惯。那习惯的养成呢，第一个要有知识，第二个要有技术，这个是短期，一个是长期记忆。知识就是每天在变的东西，风向、水流、方位、距离啊，这些呢就是我们现场的知识。我们的技术就是我们对船只运转的了解，规则的适用。还要一种文化，文化是什么？文化就是在这一个水域，这一个团体啊，好像呢 PMI Clubber 呢讲说，所有的小型船只碰撞大部分发生在中国沿海。那这个就是呢，中国渔船的文化跟欧美渔船的文化不同。避风规则的规定对欧美的渔船来讲不成问题，是他们的母语。那对中共沿海的这些小型渔船呢，那是天方夜谭啊。所以呢，不同的文化就是不同团体的长期记忆。还有就是我们的情绪记忆，过去脑海里面给我们的急迫性，人呢没有例外，都是凭着感觉在做事。那一急起来呢，就什么手足无措，要不然就是病急乱投医。至于我们从来没发生过的状况，就要靠的我们的直觉。那这就是呢，我们在状况中需要的5种技能。我们的感觉是我们在 situation awareness 情境主要中第一件首要的事情。那我们要怎么样训练我们的心境传付？